各位封面新闻的网友大家好，这里依然是由封面新闻联合西南石油大学共同为您推出的探访国家级一流专业直播。那也为了帮助我们考生更好的去填报志愿，了解我们国家级一流专业有哪些优势和特点，那这一节课呢，我们走进的就是我们计算机科学学院的计算机科学与技术这门专业啊。那现在呢，在我旁边的就是来自我们计算机科学学院计算机科学与技术的专业负责人，那是我们的，也是我们博士生导师敏凡教授。先请明老师给我们网友打个招呼。Hello， 大家好，各位家长，各位考生，大家好，我是敏凡。好，那明老师可以给我们介绍一下我们计算机科学这个学院吗？好的，下面我来简单介绍一下计算机科学学院。学院办学历史呢有40年了，不但为社会输送了大量的人才，还打造了一支素质优良、敢于奉献的教师队伍。现在呢有省部级人才呢6人，硕博士导师呢68人，高级职称的教师呢有47人，拥有海外高水平大学教育经历的教师呢有31人。学院有计算机科学与技术、软件工程、物联网工程、数据科学与大数据、网络空间安全，一共呢6个本科专业。全日在校的学生呢有3000余名，其中有国际学生呢也有100人。那我们还是请我们明老师给我们介绍一下计算机科学与技术这门专业，让我们的考生和家长更能够了解我们这个专业。好的，计算机科学与技术专业呢，于1986年开始了本科生的那个招生。1997年呢，开始招收硕士研究生。专业依靠学校的那个行业优势，和教师的那个交叉融合这种背景，引进有油气特点的教学案例、学科竞赛、开放实验以及双重训练。创造了有专业与油气交叉融合、互补双赢的良性的循环。双师型的教学队伍呢，它也有相应的工程经验。还有与计算机系统人才需求相结合，贯穿在专业课程。第二堂的课堂以及那个和我们企业方那种一起来育人，有这些。然后呢建立了一种市场同步的机制，以及与时俱进，在计算机系统的开发人才上面呢做了很多的工作。在2008年，我们那个专业就获批了四川省的特色专业。2019年呢就获批了四川省应用型示范专业。同年就获批了首批的国家级一流专业建设点，拥有四川省的高校重点实验室，石油工程计算模拟技术，还有呢我们的机器学习研究中心，还有大数据与知识工程研究中心、图像处理与 B 型计算研究中心，这些呢应该说为我们的学生提供了很好的进行学习和创新的一个平台。可以说我们的优势也非常明显，也非常的优秀的这样的一个专业哈。那想问一下我们明老师，咱们培养学生有哪些成果，就是在学生培养方面。在学生培养方面呢，因为我们做了很多年，所以说呢有很多突出的成果。大家听说过那个神威杯的国产 CPU 并行应用挑战赛吧？因为我们现在呢对国产 CPU 呢提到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因为关系到我们国家的各个基础的很安全的一些东西。对。它这个竞赛呢始于2017年，就旨在推动了这个国产的超算平台的产业以及它的一个进程，提升我们国家的这种超级计算的整体的水平。我们专业的学生呢就去参加了第四届第四届呢，而且获得了唯一的一个金奖。这个比赛呢不但有我们这个级别的这个学校参加，还有清华北大，他们也组织了学生团队，但是呢我们是唯一的金奖，这个大家非常振奋。此外呢我们同学还长期在这个 ACM
国际大学生那个程序设计赛，这个呢也是一个一个应该说全世界最有名的这么一个比赛上面啊，以及全国大学生设计大赛、全国大学生的挑战杯等学科竞赛中获得了很多的奖项，比如说四川省挑战杯的一等奖不颠翁有一个智能手环，也是非常有意思的一个项目。嗯啊，还有呢，我们计算机科学技术呢有一级的硕士学位点，硕士学位的授予点。嗯啊，也就是说，如果我们的本科生学习成绩好，他们就可以通过保研或者考研进一步进入我们的这个研究生阶段的学习。嗯。哇，可以，怪不得就是我们学校能够，就是我们的这个计算机科学与技术这个专业能够评上我们国家级一流专业。那听明老师这么介绍，真的是我们的这个不管是我们的师资队伍也好，还是我们学校培养的同学也好，都非常的优秀哈。那么接下来我们还是想问一下我们明老师，咱们同学的这个就业前景怎么样？因为现在是一个互联网加的时代，所以说我们专业的就业前景是非常好的。因为随着我们国民经济整个的一个发展嘛，中国的那个信息化产业呢已经进入了一个高速发展的时代。甚至于你像我们用微信、支付宝这些东西都是比国外走到前面去了。对，因此每年的信息产业的缺口是高达数百万。那大家去翻阅那些招聘啊，这些公司的招聘简章，就可以发现各行各业都对我们计算机专业的人才，特别是大数据啊这些学习的人才呢，是求贤若渴。哎，我们毕业的学生呢就大多在大城市北上广深，然后呢在成都啊这些大城市工作啊，这些企业呢就包括一些国企啊三资企业呀、民企啊，以及一些行政科研的机构一些非常好的一些单位工作包括呢我们所知道的这个华为啊、腾讯啊、阿里巴巴这些 IT 的对对对另外呢在深造方面呢我们的同学是有的是考上了复旦大学中国科学技术大学同济大学甚至有美国的 South California 大学以及加拿大的 Calgary 大学进行进一步的深造。那非常厉害了。那我们想问一下明老师，就是我了解到的计算机科学哈，应该它是会处理很多数据，也会存储很多数据哈。那么我们想问一下，就是有没有这样的一个机房来支撑我们学习同学的一个存储处理数据、存储数据的一个功能呢？谢谢主持人。我们现在所在的位置呢，就是学院的曙光大数据中心我们来看一下。从这里呢，在我们这个玻璃透过大数据中心。当然，我们不要只是在这里看，我们走过去看。通过这个玻璃，我们可以看到这个这么大个机房的这些机器，感觉也是很高大上的样子哈。我们具体，对的，我们从这儿绕过去，从另外一个门进去吧。好。这个机房的话，它主要是有什么样的一个功能呢？这个机房呢，它里面的设备呢，它是曙光的，价值是1000万。所以呢，我们这个因为这台机器嘛，所以我们就进入了一个首批的一个试点这么一个单位。我们还是进来。好的。这里呢，杨老师，杨明根老师，杨老师你好。好，杨老师你好，我们可以进去探访一下吗？请带大家看一下。哇。首先我们进来会听到这个机房机箱的这个声音很大，同时呢感受到这个温度很低。为什么这个机房的温度会那么低呢？原因是这样的，是我们这个机房啊，是我们学院所有的大数据啊、云平台呀、机器学习的服务器都放在这儿，大概有300多台服务器加起来的功率啊就有10万瓦的样子。10万瓦。对，如果不开空调开得低的话，那个温度会升到很高为了保护机器，所以把这个温度要调到温度，就是对这些机器进行一个散热哈。对。那我们看到这么多设备，我们可以带领大家往里面看一下。
这一共有多少台呢？将近300台服务器。300台服务器、哎、那这些设备它们主要作用是什么呢？我们大概有这么几部分。这一部分呢是我们的那个大数据平台。有2500多个核，3500多个那个 G 的内存。这一边呢就是我们的云平台的服务器。云平台服务器为我们的这个教学啊和科研啦 提供一些云服务的这个支持。这一边呢又是我们的 GPU 的服务器的集群。我们的深度的学习啊，机器学习啊都可以用到。这一个呢就是我们的那个实验室的云桌面。我们实验室全部就是说这个学生端呢用的都是好多都是云桌面了啊，它的服务器在这边。哇，最后那一排呀是我们的教室，最后这一排是我们的教室的用的科研用的这个GPU 的服务器。大概的话这么多，然后我们想问一下，我们同学都可以用上，都可以用吗？都可以用，都可以，其实都在用。它怎么连接呢？比如这个云桌面的话，就是在实验室，它一打开它就连上来了。像这些远程的这个云桌面呢，或者远程的云服务和大数据平台呀，用远程的这个登录系统啊，可以直接登录，甚至如果通过学校的那个。批准的话你在校外都可以访问的。就是我们可以为我了解的感觉应该是为我们同学提供很多大数据共享，然后还有一些数据的处理、数据的存储方面的，是吗？对，主要是提供一个学习和科研的这么一个关于大数据和云平台这边的一个平台。好的，谢谢杨老师。好，那么明老师，我们这个真的好厉害呀、然后接下来我们要带领大家去到哪一站呢？我们到10楼。好，10楼去看一看我们另外的实验室。好的，各位网友，那现在我们来到的就是我们计算机科学与这个技术啊专业其中的一个创新创业俱乐部。那接下来带领大家去了解一下，我们还是先请明老师给我们介绍一下这个俱乐部吧。好的，欢迎大家来到学院的创新创业俱乐部。这是我校首批的创新创业示范基地。占地呢总共是1000平米。俱乐部呢它立足于提升学生的专业兴趣，培养学生实践和创新的能力。成立至今呢，那么俱乐部已经创建了12个特色的学生科技团队。每个团队呢都有专业的指导老师，一会儿我们会可以看到。好啊，覆盖本科生和研究生呢总共是720人。好，那也就是从我们刚才那个数据一算呢，我们大概有1/4的学生是可以在这里来进行学习和提升的。也就是这里呢是从大一到研三形成了一个梯队的模式，也就是传帮带。传帮带也就是高一级带对的同学。整个就是形成一些 group。对，大家可以一起有一个很好的学习氛围哈，共同来探讨。那么我们想问一下我们明老师，接下来可不可以带领我们去探访其中一个和我们专业有关的一个团队？好的，我们就去看一下艺林团队吧。好，艺林团队。好，我们走这边。好的，可以看到我们这边有一个发展的一个就是时间里程表。这个是我们专业的艺林学生自主团队，以探索计算机前沿科技为方向，已经形成了这个嵌入式开发、移动端开发、Web 前端开发、服务器后端开发学习体系和实践方向。团队呢积极参与各项科研竞赛，并承担多项那个外包项目。在这些年的努力下，有大学生程序设计的大赛，南桥杯学科竞赛，在这些里面呢，斩获了省级以上奖项25项，国家级以上的奖项呢就是7项，还成功创立了还成功获得立项的那个国家级创新创业项目呢有3项，省级创新创业项目呢有9项，发表的论文达到了19篇，申请软件著作权17项，实用新型发明专利5项，团队的毕业成员呢
就很厉害了，他们大多进入了阿里巴巴呀、腾讯啊、大疆这些一线的互联网公司工作。好，那我们可以具体的带领大家去看一下我们同学在这样的一个平台上正在做什么研究和学习呢？好，我们可以看到这间是我们易林物联网工作室啊，这个时候我们可以看到同学正在这里进行开发。好，那我们来看一下这边吧。好，我们可以带领大家来到这个俱乐部来具体的看一下我们同学在这里学习什么。好，那我们看一下这位同学在做什么东西。这个我大概有个了解，就是因为现在我们不是正在进行这个垃圾分类吗？我们想问一下同学，您做的这个研究和垃圾分类有什么关系呢？我们这个就是利用那个物联网相关知识和嵌入式，然后借助一个图像识别的功能来进行一个智能化的一个垃圾分类。然后我们可以看到我们这个垃圾桶一共分为四个格子，分别是其他垃圾、厨余垃圾，然后后面两个是可回收垃圾和有害垃圾四类。我们现在我们垃圾桶，当我们就是不曾使用的时候，我们垃圾桶现在就是会播放我们的一个宣传片。现在我可以给大家简单的演示一下，就是我们来进行一个垃圾的一个识别。好。然后我们先通过这个感应器让它停止播放。这边也就是我们很多人不知道这个是属于什么垃圾是吗？它可以帮它来进行一个分类。然后好，现在给大家演示一下。我这里是一个橘子，然后把它投递上去。然后它就可以识别出来吗？进行一个识别。哇，识别出来了，你看已经投递了。然后这里会投到那个厨余垃圾去了。对，厨余垃圾。然后我这里用一个电池应该属于有害，然后就掉到后面有害后面的有害垃圾的这个筐子里面去了。哎，对对对。然后我们这里有个苹果，它也是属于一个厨余垃圾。好，进行一个正确投递。那我不想为了就是验证一下您这个是不是提前设定好，我要自己来做一下实验可以吗？就是因为我们垃圾的就是训练的就是一定的模型，就是有些垃圾我们可能没有训练到，所以说我们那边准备了就是用这些垃圾。那我来选一个是不是？自己选择然后进行投递。好，我看到这个，我觉得就是一般人都很难分辨这个到底是属于什么垃圾。这个应该是一个碎的瓷片儿哈。那我们看一下它能把它归为什么垃圾。碎瓷片的话，应该是属于一个厨余，不是属于一个其他垃圾。好，现在已经识别。然后我们也有显示，对，投递到。我们还可以再选择就是其他的。再选择一个这个拉罐儿吧。对。看他能不能认出来这个拉罐是什么垃圾。易拉罐的话属于一个就是那个属于那个可回收的，就是我们这个如果它保持在一个一定时间内我们不操作的话，然后它就会又先暂停，就是暂停，然后就开始播放视频。哦，就是我们现在做的话就是可以识别20类就是垃圾，但是像可以什么青椒啊，这个属于纸是可以的，那类似于那个纸团我们也训练了，可回收的，对，属于可回收，所以有的我们没准备到，所以就不能给大家演示了。那您这个发明是您自己发明的吗？还是您和同学一起？这是我和我另外有两三个同学，就是我们一起一个团队做的，就是我是主要负责一个程序这边设计，然后图像识别那一块的一个代码编写，然后这个实物制作它是另外的同学做的，然后是其他学院，我们是跨学院一起合作做的。做成之后现在应该算是一个成品了是吗？对，但是我们现在我们可以看到这里有个机械臂，对，然后机械臂这里可以就是它可以就是多个垃圾进行抓取，但是这一块呢我们就还在调试当中，就是我们投递几个然后用它来抓，应该是快要接近成功了。哎，这种感觉怎么样？这种就非常的喜悦啊。然后因为一个是通过自己学的这些知识，然后我们将它做出来，就是还是非常开心的，然后也能解决我们一些实际的一些问题。对，未来的话会不会去申请一些专利啊什么的？我们就是已经申请了有
有一项就是实用行星专利，如果后期改进的话，还会继续去申请。哇，好厉害！期待你的，我们能够在我们的市面上能够看到您的作品。嗯，好的。啊，米老师，没想到我们年纪轻轻的同学们都是非常厉害的大神。那个是长江后浪推前浪，很正常。很正常，其实特别在我们计算机专业，这是非常正常的事情。哦，就是像我们同学这个专业的同学都会研发出来很多，像我们刚刚看到的一些小程序啊，一些机器啊，这些是不是？对对对。那接下来我们带领大家去看，刚刚了解完我们的这个同学的团队哈，我们可以去看一看教师的团队吗？对对对，好，我们一起过去吧。好的，同学们好。那现在我们来到的就是我们的机器学习研究中心。那我们还是想问一下我们米老师，这个研究中心它有什么样的作用，为同学提供哪些帮助呢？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是我。哎，米老师在这上面。哎，这里是呢我们的刘中辉老师。啊，刘中辉老师。今天呢今天就请他，对，就请他来介绍吧。好，我们今天刘中辉老师也到我们现场来了，他是我们计算机科学学院的副院长。刘院长您好，先和网友打个招呼。好，各位家长，各位考生们，大家好。好，那我们想问一下我们刘院长，这个计算机学习研究中心它主要是研究什么的？好，我这样子吧，给大家介绍一下，那么什么是机器学习吧。我们把机器学习的话呢，可以看成是一个多学科交叉的这样一个学科。那么在这个地方的话呢，我们是希望呢，我们的计算机能够呢，像人一样去思考、去学习一些新的技能。我们比如说呢，大家应该听过我们中国有一位非常出色的那个围棋选手柯洁。柯洁呢，也曾经呢和我们的那个计算机曾经呢做过一次呢人机大战啊。那么在那一次的比赛当中的话呢，其实我们是柯洁是输给了我们的一个叫 AlphaGo 的这样一个呢人工智能的这个围棋程序。那么这个程序当中的话，其实就有很多机器学习的东西，机器学习，对，就让它机器像人一样去学习我们世界上很多很多各种知识，就灌输在它的身上。哎，对对对对对。那我们具体可以带领大家去看一下我们同学他们在做什么。好的好的。在这个过程当中，我想问一下我们刘院长，我们同学在这里取得过哪些成就啊？好的，因为我们整个的这个研究中心的话呢，其实成立的时间还是比较短的。我们大概是2014年的时候成立的，所以现在呢也就不到7年的时间吧。然后呢，我们这边的话呢是有呢12名指导老师，有30余名研究生，但其实还有我们本科生同学在这里面所以呢，我们主要呢，其实呢还是做这个相应的就是机器学习相关的研究，包括呢我们在现在比较流行的什么推荐系统啊，比如说我们现在在网站上卖东西的时候，对吧？就有推荐商品的，还有呢我们的深度学习呢这一块，比如说像无人驾驶这一块，其实很多就用到深度学习的东西。当然呢，我们因为呢是有西南石油大学的这个背景，所以说呢我们也去做呢这个智慧油田呐，还有包括呢地震呐、数据这方面的处理。所以说这块的话呢，老师的研究领域和同学们研究领域，基本上在这块呢就出了很多成果，包括呢在一些国内外的这个重要期刊上面发表了100多篇论文。然后呢 ACI 当中的话就有40多篇。哇，对，很厉害了。那就是一个非常厉害的一个平台了。能够让我们同学在这里做出这么高的成就和成绩，相信我们这边的也提供了很多帮助给我们同学哈。那现在我们同学正在做什么呢？那好，我们来那个看一下他们在干嘛吧。好。因为我们对就是计算机这门还是就不太了解，所以很多都是云上的东西。对对对，所以都还是比较好奇。想来问一下这位同学，李轩，来那个给我们介绍一下你们现在在干什么。我们现在的话是在准备数据挖掘比赛。数据挖掘比赛哈。这是需要几个人，多少人共同来做的吗？需要我们四个。然后我们四个的话，其中我们两个的话是研究生，他们两个的话是我们的大二的一个学生。其实我们现在的很多比赛项目的话，都可以由我们研究生以及我们的本科生一起来共同完成。哇，就是可以相互帮助，然后共同来就开创我们的大脑哈。哎，对的对的，一个头脑风暴在这里是吗？我看我们同学都在用笔呀，还有在计算机上面就是开始做这个研究哈。那有没有目前有什么样的成果没有？
就是我们的成果的话，现在我们的一些流程图以及我们的一个初步的构想的话都已经完成了，现在的话就大家负责一下我们的分工。嗯，每个人都会在这个里面都有所贡献哈。嗯，对。嗯，那想你们是来自哪里呢？来自大几呢？我们是大二的同学。大二哈，哇，就是刚刚学了两年这个专业，现在有什么样的感受，有什么样的收获没有？就是和师兄师姐们学到了很多像构建模型的方法，还有解决问题的思路，然后实验室的老师也给我们有了很多学习上的指导，让我们就可以和研究生的师兄师姐们一起参加这样子比较高阶的学科竞赛，就更明确了自己的学习目标。那想再问一个问题，就是学习这门专业的快乐在哪里？因为我们会想到就是全是数据，然后全是一些就是代码这些东西，软件上的东西。那想问一下，您在这个里面学习过程中有没有感觉到它的魅力和快乐？有，就像这样子的比赛，就我们成功做出来一个项目，最后把它实现，会有一种成就感。成就感，对，就那一刻，就是成功了那一刻是很愉悦的，对，感觉付出再多也是值得的。嗯，好，谢谢。我们就不打扰他们了，让他们继续来他们的研究。好的，那我们看到的就是我们的机器学习研究中心。那接下来明老师要带我们下一站去哪里呢？我们要去计算机硬件实验室。好，那接下来我们就去计算机的硬件实验室去看一看。嗯，好的，各位网友，那现在我们走进的是计算机科学与技术专业的硬件实验室。那这里呢有我们的同学们在这里做实验做研究的一个实验室。那我们去看一下它有什么样的不同，相信和大家看到的以往的计算机房又有不一样的地方哈。明老师带领我们继续来探访。我们这里是岳老师，岳静老师呢正在进行我们的备课工作，我们请他来讲一下吧。好的，好，那现在我们可以看到这间实验室的老师目前此时此刻正在这里备课哈。我们想问一下岳老师，我们看到的这个机房和我们平时看到的不太一样，每一个电脑旁边都配有这样的一个箱子，非常神秘，打开可以带领大家来看一下。好，可以请岳老师给我们讲一下。好的，大家现在所看到的就是我们计算机科学学院的硬件实验室。那从大一开始呢，同学们就会进入到这个实验室来完成一些硬件类课程的实验，比如说在这个实验室里边就有数字逻辑的实验箱，还有计算机组成原理的实验箱。而我现在正在准备的就是计算机组成原理这门课的一个实验，也就是把计算机打开它的内部构造，让大家去了解它是由什么组成的，是吗？对对。那大家都清楚，我们计算机实际上是分成了运算器、控制器、存储器以及输出设备。那我们这个实验箱其实要模拟的也就是计算机的这五大部件。嗯，也就是最开始的一个学习，然后让大家去明白和了解这个计算机的构造和原理，然后才能更好的去运用它，然后去掌握它。对对。那我们这门课程其实就是让同学们去了解 CPU 是如何控制这些部件来为我们完成工作的。我们同学平时都有机会接触到这些设备，然后这设备能帮助他们解决什么样的问题呢？对，同学们肯定都是有机会进到这个实验室来完成实验，这也是他们必须要做的这个工作。那通过这些课程呢，可以为他们打下计算机硬件知识的基础。有了这些基础之后，他们就知道 CPU 是如何去控制存储器还有外设去工作的。有了这些基础之后啊，他们甚至可以应用到今后的日常生活当中。比如说哈，他可以用很多的硬件模块自己组装出一台微型计算机，哇，来模拟我们的智能手机。那有没有一个具体的体现呢？就是能看到实际的成果啊？那对面房间的智慧城市沙盘，其实就是刚才我们所讲的这个知识的高阶应用。好，明老师，我们一起去看一下。好的，和岳老师一起看一下我们计算机在我们生活当中的一些体现和应用。大家可以看一下，其实可以说它是无处不在哈，在我们生活当中。大家现在走进的，跟随我们镜头来到的就是我们智慧城市沙盘，是吗，岳老师？对。给我们简单的介绍一下。对，那我们可以看到的是，这里实际上就是通过一套计算机系统来控制的城市的照明以及交通。我们看到其实就相当于是一个缩小版的一个城市，都很齐全哈，有
高楼大厦，有道路，还有这个路灯，然后还有河流，感觉有了这些设施之后啊，我们的生活就更加的便利。那通过今天的探访，我们也了解到，其实学习我们这个专业的同学，他未来其实是可以为我们的生活做出很大的改变的，就是可以提高我们的生活质量，让我们生活越来越幸福哈，幸福指数越来越高。所以呢，未来的这个就业前景也是很好的，对吗，明老师？对的，因为现在整个的国家的需求嘛，而且我们的学生呢出去过后都是在北上广啊，还有像成都，因为成都的现在 IT 呢也发展得很不错，大家都知道什么天府三街啊什么之类的啊，大家的薪资呢也是不错的，工作环境呢也是非常好的。好，那么我们最后呢也是对我们镜头前的各位考生发出邀请，欢迎报考我们专业，然后呢一起和我们明老师还有非常优秀的老师共同来这里去学习，去探索更多的可能性。那最后呢，我们也邀请明老师对我们镜头前的考生发出一个邀请啊。谢谢主持人。谢谢各位考生家长们啊，计科院欢迎全国各地优秀的学子加入，我们会尽力的培养学生，做到让家长放心，让学生满意。谢谢大家。好的，那这是我们国家级一流专业哈。那我们接下来的直播还将带领大家继续探访我们西南石油大学国家级一流专业直播，那也敬请各位网友届时收看。好的，各位网友，拜拜。拜拜。